好，我是林梅。食用香草在很多地中海国家的菜系中被广泛使用，它们各自带有不同的香味儿。我们一般使用它们的叶子或是花，在烹饪中可以用来增加菜的味道。今天我们就一起去法国，去品尝一道用香草和各种五颜六色的蔬菜加工而成的传统美食——普罗旺斯炖杂菜，法语名字叫哈达杜。这道菜是法国南部的一道特色菜，普罗旺斯是这个地区的名字，那里濒临地中海，阳光明媚，风景优美，到处可以看到薰衣草花田、葡萄园、橄榄树，随处可以闻到各种香草的味道。这道菜可以使我们感受到那里的阳光、斑斓的色彩和香草的清香。咱们来看看它们是怎样做的吧。我们今天需要用到的香草有迷迭香，它的香味很强，和鱼肉一起使用时可以起到去腥味的作用。百里香，它的香味清新淡雅，可以和肉、鱼、海鲜、蔬菜等一起使用。另外可以加上几片罗勒叶和月桂。如果没有新鲜的香草，可以直接使用已经混合好晒干的普罗旺斯香草。这道菜要用到的新鲜的蔬菜有紫色的茄子、各种颜色的彩椒或青椒、绿色的角瓜、红红的西红柿，还有白白的洋葱。另外还需要蒜、橄榄油、黑胡椒和盐。我们首先把洋葱切成块备用。把蒜切成碎末儿。再把西红柿切成块儿。把彩椒切成块儿备用。把角瓜切成块备用。再把茄子切成块备用。
炒锅中加入橄榄油，中火烧热后加入彩椒，翻炒大约2分钟。然后倒入一个大锅中，再用同样的程序翻炒搅刮，使其外面微微焦黄。倒入锅中，然后翻炒茄子，炒至外面微微焦黄，倒入锅中。翻炒后的蔬菜可以在下一步炖的过程中避免被炖碎。我们在锅中加入橄榄油，再加入洋葱，中火翻炒2分钟。再加入蒜末儿，炒1分钟。再加入西红柿，一点香草，翻炒5至7分钟，炒出番茄汁儿。倒入大锅中，把大锅中的菜一起搅拌，倒入少许的橄榄油，在锅中加入香草，一点盐，胡椒粉，如果水分过少，可以加入一点水，或是白葡萄酒。再次搅拌后，盖上锅盖，用中小火慢炖大约30至40分钟。在炖的过程中，搅拌几次，防止干锅。时间到，这道色香味俱全的法国普罗旺斯炖杂菜就做好了。我们取出剩余的香草汁儿，这道菜可以凉着吃或是热着吃，可以单独配面包吃，也可以和烤制或者是煎制的鱼或肉一起吃。咱们赶快装盘吧！哇哦，这道菜真是香气四溢，色彩斑斓，叫人食欲大增。尝尝它的味道如何？各种蔬菜的清香和香草的味道完全的融合到了一起，我们可以感受到地中海的阳光
和普罗旺斯特有的美丽风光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灵媒食坊，咱们下期见。Merci et bon appétit. Ba ba da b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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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.